各位亲爱朋友，大家好，咱即下过来介绍甲身躯的动作相关的一寡台语字。咱第一字要来介绍一字叫做摇，摇，摇，它是摆动、晃动的意思。咱比如讲，摇较大来就是摇大力一点哈，或者是说摇头哦，或摇来摇去啊，这个都可以哈。好，咱第二字要来介绍这字叫做心，心。心就上下晃动、上下弹动，指柔软有弹性。咱比如讲，吊桥行到的心就是走在吊桥上会上下晃动的意思啊。好，咱下面要来介绍这里读做 K K K 或者溃溃溃，伊的写法是倒边一字甲正面一字业就是左甲右甲但是它是挤在一起的意思。咱譬如讲客烧就是和别人挤一挤，借以取暖的意思个下面这里读做孤，弯身蹲下的意思。咱比如讲孤迪就蹲在那里，将就待着窝着它这个另外还有这个意思是将就待着窝着。咱比如讲暂时底下蒙孤，就是暂时在这里待着下面个介绍这里叫做温，就是卷曲身体，屈身蹲坐。咱譬如讲，伊温伫壁边，他卷在墙角或者说伊互人拍他温落去，就是他被打的身体卷曲好，感谢各位。